天，秋天到了，动物学校里的小动物们组织去森林里游玩，他们个个都很开心，带了许多好吃的东西。由斑马老师带领他们一路欢快地唱着歌，来到了目的地。斑马老师说：“你们开始自由活动，不能走远，注意安全。”小兔、小猴、小绵羊他们开始玩游戏了，一会儿都玩得满头大汗，觉得很累了，开始休息。小猴坐在树上吃香蕉，香蕉皮随手一扔，嗖的一下飞到了地上。小绵羊摘树上的果子，把树枝都弄断了。小兔从树下经过的时候，不小心滑了一跤，一看原来是踩到香蕉皮了。它还没站起来，树上又掉下了一颗树枝，又砸到了头。小兔哎呦哎呦喊好疼。斑马老师听到喊声，连忙跑过去看，原来是小猴和小绵羊乱扔垃圾，破坏树木造成的，对他们两个狠狠地批评了一顿，并教育其他小动物们要保护环境卫生，爱护树木。